What the hell did you do? Help! 快去看看地窖爸爸，他不是萨拉。男孩本被警察强行押上警车，他拼命挣扎，朝着屋内的父亲发出绝望的嘶吼。可父亲利亚姆只是麻木地看着，任由儿子被带走。因为就在几分钟前，他亲眼目睹本发了疯似的用刀捅穿了自己的手，还打伤了自己的女友萨拉。利亚姆认定儿子一定是嗑了药，精神出了问题，但本口中那个藏着惊天秘密的地窖究竟是怎么回事？这个叫萨拉的女人又到底是谁？故事还要从5天前说起。父母离异的本因为手臂骨折，被送来父亲利亚姆所在的湖边小镇过暑假。父子俩的关系有些疏远，利亚姆想尽办法拉近距离，甚至买了一辆带车篮的女士自行车作为礼物，结果被本无情嘲笑。为了让本有事可做，利亚姆给他在自己工作的码头找了份兼职。在这里，本认识了同样在此打工的女孩马洛里。马洛里性格爽朗，上来就调侃本是靠关系进来的关系户，几句玩笑话瞬间拉近了两人的距离。然而平静的生活很快被隔壁的诡异邻居打破。邻居家中有一个叫迪伦的小男孩，他总是怯生生的，似乎很害怕什么。这天夜里，本被屋顶的怪声惊醒，出门查看时，竟发现邻居家墙角有个黑漆漆的大洞。本还没来得及看清，邻居家的男主人凯文就打开了窗户，警惕地看着他。本只好假装无事发生，但内心的不安却越发强烈。第二天，本在码头给迪伦上帆船课，迪伦告诉他自己家屋外总有奇怪的事情发生，这让本更加确定邻居家一定有问题。不久后，迪伦旷课了，本不放心，直接找到了迪伦家。开门的正是凯文，可当本询问迪伦的下落时，凯文却一脸茫然，坚称自己根本没有儿子。一个父亲怎么可能忘记自己的儿子？本被凯文推出了门外。就在他困惑之际，他注意到门垫下刻着一个诡异的倒三角形符号。凭借着年轻人的探索精神，本立刻上网搜索，结果令人毛骨悚然。这个符号属于一种叫皮囊妖的森林恶鬼，它会剥下女人的皮囊，伪装成人类，然后通过巫术让家人忘记自己的孩子，并以这些被遗忘的孩子为食。唯一的弱点就是害怕盐。本终于明白，邻居家的女主人艾比已经被恶鬼附身，迪伦很可能已经遇害，而凯文则被抹去了记忆。本把自己的发现告诉了马洛里，但马洛里只当他在说胡话，还嘲笑他是不是疯了。为了阻止恶鬼，本在家门口撒了一圈盐作为屏障。另一边，被恶鬼附身的艾比皮囊已经开始腐烂，他急需一个新的宿主。洗澡时，他甚至能从嘴里扯出腐烂的舌头，画面极其恶心。而就在这时，马洛里竟然独自一人跑去邻居家挑衅，他留下一张"我知道你们地窖的秘密"的纸条，彻底激怒了恶鬼。恶鬼的目标瞬间从本转移到了马洛里和他的家人身上。本通过望远镜看到艾比钻进了自家地窖，他立刻意识到不妙，抄起工具就冲了过去。在地窖里，本找到了大量被啃食的孩童骸骨和一个用树枝和鹿头骨搭成的邪恶祭坛。更让他魂飞魄散的是，他在一堆照片中看到了马洛里和他妹妹莉莉的合照。他赶紧拨通马洛里的电话，电话那头的马洛里竟然已经完全不记得自己有个妹妹叫莉莉。此时，皮囊妖已经找到了莉莉，并把她拖进了森林深处的巢穴，一棵巨大的枯树里。等他醒来，一切为时已晚。回到家中，父亲利亚姆完全不信他的说辞，只当他是精神失常。而此时，一个更可怕的阴谋正在酝酿。皮囊妖悄无声息地袭击了利亚姆的女友萨拉，并换上了他的皮囊。当本在厨房与萨拉对峙时，他惊恐地发现窗台的鲜花在他靠近时瞬间枯萎。这就是恶鬼的死亡气息。被恶鬼精神控制的本上演了自残的一幕，这也导致利亚姆彻底不再信任他，最终将他交给了警察。被附身的萨拉同样用巫术控制了警察，企图在湖边淹死本。千钧一发之际，警察残存的意志让他选择了自尽，本才侥幸逃脱。与此同时，利亚姆虽然嘴上不信，但终究放心不下，还是走进了邻居家的地窖。可里面空空如也，恶鬼早已转移了阵地。就在他准备离开时，却撞见凯文走进了自家仓库。利亚姆跟了进去，结果在楼上看到了邻居夫妇被开膛破肚的尸体以及那个邪恶的祭坛。
此时萨拉也跟了进来，他撕下伪装，露出了狰狞的面目，一把将利亚姆按在桌上。危急关头，本及时赶回，一枪击中了恶鬼。然而萨拉的皮囊被毁，恶鬼的本体从尸体中钻了出来，那是一个由树枝和骸骨组成的怪物。他用触手缠住利亚姆，想要将他吞噬。这时恢复记忆的马洛里也赶到了，本告诉他必须烧掉恶鬼的巢穴，那棵大树才能彻底消灭他。本将自己绑在绳子上，深入树洞巢穴，在一片泥泞和骸骨中，他找到了奄奄一息的弟弟内森和莉莉。他奋力将孩子们送出洞口。就在他准备逃离时，恶鬼的本体出现了，他缠住了本的双腿，想将他拖回深渊。树外的马洛里见状，毫不犹豫地点燃了浇满汽油的树干。关键时刻，马洛里抓起地上的盐，朝着恶鬼撒去，剧痛让恶鬼松开了手，本被成功拉了上来，熊熊烈火吞噬了整个巢穴。恶鬼在惨叫中化为灰烬。几周后，小镇恢复了平静。本一家决定离开这里。临走前，他和马洛里深情告别，两人约定不要忘记彼此。然而，当本坐在车上闻着马洛里送给他的小黄花时，却发现那是一朵塑料花。他若有所思，似乎感觉哪里不对劲。影片的最后一幕，马洛里带着莉莉和内森在湖上划船，他回头看向镜头，露出了一个意味深长的诡异微笑。这笑容似乎在暗示，真正的恶鬼或许并未消失，而是找到了新的宿主。